这是一部被严重低估的良心之作，超现实主义画风和故事情节会冲击你的世界观，里面的每一帧都能让你大开眼界，其制作效果绝不输好莱坞。闲话少说，请上车。在悟空去世的30年中，被吉塔、悟饭、短笛等人全部战死。未来的世界，人类文明走向衰落，繁华的街道早已不再喧嚣，城市中没有了人类的身影，仅有一只狗还在游荡。短短数日，人类被无情的消灭，曾经热闹的武道大会已变得满目疮痍，气氛寂静的可怕，无论男女老幼都不见了，只剩下空空如也的衣物，因为他们被这只怪物吸干了。它名叫沙鲁，中文音译正为杀戮，是格罗博士制造的终极人造人，冷血、残酷、无情就是它的代名词，靠着吸食人类的生命体来增加自己的力量。现在它已变成了完全体，原本完好无损的界王星，在他弹指间就能将其4分5裂，就连仙人的小岛也没有放过，世间再无沙鲁的对手。这就是狗空去世的30年后，地球凄惨的现状。在沙鲁的追杀下，此时的克林正在用瞬步逃命，但他终究敌不过强大的沙鲁，瞬间被秒掉。而此时的天津饭眼看着同伴身陷险境，自己却无能为力，他用尽全部生命力积蓄力量，对沙鲁使出了最后的气功炮。在这绝望的地球上，只有一人能与沙鲁抗衡，他就是最后的赛亚人特南克斯。他心里十分清楚，凭自己现在的实力根本不敌沙鲁，所以他决定要去圣地卡林塔的神殿修行，想要快速增加战力，别无他法。于是他踏上了修行的旅程。由于沙鲁可以感知能量，特南克斯不敢轻易使用能量，只好骑摩托前往目的地。他到了卡林塔下，看到守护者乌帕已经身受重伤，特南克斯送出了手中的最后一颗仙豆。当他抬头眺望塔顶，他知道这是仅存的一丝希望，但一定是创造奇迹的地方。他一鼓作气飞上天空，穿越了云层和卡林塔，到达了天神殿。天神圣地拥有非同一般的修炼场地，精神与时间的房子。当他走进去，时间就会变慢，因为外面的一天等于里面的1年，这样可以在里面尽情的修炼。他开始没日没夜的练功，只为一个目标，击败沙鲁。每当想起悲惨的世界，都会让自己悲痛万分。同时，胶囊公司已成为幸存者唯一的藏身地。布玛和他的父亲正在制作时光穿梭机，他们打算把特效药带回30年前，拯救因心脏病而去世的狗空。只要过去的狗空能够活下来，那么未来一定会有更大的希望。时光机就在即将完成之际，却出现了问题，他们少了一个重要零件。在看了零件的所在地之后，布玛乘上飞行器独自去寻找。可是意外发生了，正在修行的特南克斯感应到母亲的气息变得微弱，他只能停止修行，迅速飞去母亲的所在地。可是他晚来一步，在看到冰冷的母亲后，他彻底的崩溃了，仿佛这一刻世界崩塌，他的心里万分悲痛。突然一股爆炸性能量在体内喷涌而出，现在他只有愤怒，终于变身超级赛亚人特南克斯。而此时的沙鲁已经找到了天神殿，他向天神殿抛出了一个能量球，接触的一瞬间引发出巨大的爆炸，同时惊动了特南克斯。沙鲁已经玩腻了，准备消灭地球。终于特南克斯赶了过来，沙鲁看得出来，此时的特南克斯已今非昔比，一场大战即将爆发。两人瞬间飞向天空，越过云层，他们围绕着地球展开了追逐战，来到了城市上空对战。此时的夜晚，雷声轰鸣，风雨交加，愤怒的特南克斯火力全开进攻沙鲁，但沙鲁防守的十分轻松，可见根本就没有使出全力。特南克斯已然没有回头路，面对强敌也必须战斗。经过他不断的连招，沙鲁依然毫发无伤。特南克斯的重拳仿佛打在了钢铁上，没有任何效果。第一回合结束，似乎都清楚了对手的实力。特南克斯全力扔出气功弹，甚至被沙鲁一掌弹开。第二回合开始，两人展开激烈的对战。这次很明显，特南克斯渐渐处于下风，被沙鲁疯狂打脸。抓住机会的特南克斯再次发起猛攻，一顿怒拳砸在沙鲁的身上，却被沙鲁弹开。一气之下，特南克斯使用超速移动，消失在空气中，想要打沙鲁措手不及。他万万没想到，变身超赛的自己和沙鲁的实力差距竟如此悬殊。他只有被按着摩擦的份。身为超级赛亚人，流淌着战斗民族尊贵而骄傲的血液，怎能被怪物所打败？终于他狠狠抓住沙鲁，一击重头锤狠狠砸下了沙鲁。沙鲁顺势一发气功弹，特南克斯回手打了下去，被沙鲁轻松躲避。两人战斗更加激烈，其速度肉眼已无法捕捉，所过之处一片炮火轰鸣。战斗持续许久，两人决定不再耗下去，拿出了自己最强招数——沙鲁版神龟冲击波猛攻。
特南克斯最强气功炮防守，两股巨大力量交汇，产生能量球，让空气也跟着震动起来。可沙鲁实力太过强大，终于特南克斯战败了。他抓起特南克斯的头，展示着他的威严。然而他并没有杀特南克斯，或许当成了强者的证明。战败的特南克斯并没有放弃，他踉踉跄跄地来到胶囊公司，来寻找地球最后的希望。布马父亲刚好成功地造出时光穿梭机，特南克斯坦然地坐了上去，势必回到30年前去拯救狗空，拯救这凄惨的世界。终于，他看到了最想见到的人——狗空。